洛江丁环国小已经有热心民众捐予学校新的桌子，也够有椅子。在地企业新大园艺是捐予150万，予学校来改善设备。校长嘛，带着学校的干部做伙来感谢陈董事长。第一感谢的同时，伊嘛表示未来会增加建造图书馆大楼甲其他大楼之间的天桥。洛江丁环国校的图书馆因为设备真旧，校方有意要来重新装潢。地方企业新大园艺知影了后，是马上捐出150万，予学校来做建设。今日吼，嘛感谢咱新大公司的董事长啊，因爸爸、伊本身佮因囝三代人拢伫丁环国小啊来咧就学，所以讲吼，听到丁环国小讲明年是100年的即个校庆啊，学校即个图书馆有需要拉皮的即个工程啊，所以讲校长。哦，嘛是伊即种的人，啊，所以讲特别来找伊，哦，伊一声就答应讲，吼，啊，要捐资150万来做这好代志。校长表示，学校一直伫咧推动学生读册的习惯，感谢新大陈董事长乐观读书设备，让因伫咧推动的同时，未有设备上的问题。学校一直在推展阅读活动，所以这个设备非常重要啊。新大陈董事长哦，一下子就答应把我们这个设备补充。完成哈，我们今天特别来感谢陈董事长。另外，陈董事长嘛发现图书馆大楼甲其他大楼之间并无相连，对一寡坐轮椅甲脚受伤的同学是非常无方便，所以嘛向校长建议，希望伫咧两栋大楼之间做一个天桥，这笔费用得由伊来负责。你啊，紧急状况啦，你逃生啦，你出外面可能较无效啦。啊，讲你动要接过啊，我是叫总务主任讲，你得甲校长参详看嘛。你工程做起，啊，迄、那个，迄囡仔有摆脚吼，要轮椅要行袂当起啊。我是讲，啊，你甲做我迄轮椅啊吼，电梯人过啊，是逃生梯，搁我甲总务主任讲，迄逃生梯搁甲加装，看是迄伫咧两米外所在，才搁一层逃生梯落，迄梯啊做一楼梯。学生的教育是非常的重要。提供予学生完善的学习环境，予因专心读册。像陈董事长这种热心公益的人，值得大家学乐，嘛希望予更加侪人来关心囡仔的教育。新中华新闻蔡中青，鹿港采访报道。